西山如隐，作者李少君。寒冬如期而至，风霜沾染衣裳，清冷的疏影勾勒山之静默轮廓。万物无所事事，也无所期盼，我亦如此。每日里宅在家中，饮茶读诗，也没别的消遣。看三两小雀儿在窗外枯枝上跳跃，但我从来就安于现状，也从不担心被世界忽略存在感。偶尔，我也暗藏一丁点小秘密，比如若可选择，我愿意成为西山这个北京冬天里最清静无为的隐修士，端坐一方，静候每一位前来探访的友人，让他们感到冒着风寒专程赶来是值得的。